小姐小姐，听闻咧九龙公园有位西施生得好靓噶，仲吸引咗好多人去睇添，系咪真噶？对我嚟讲咧，佢由头到脚都生得好完美，简直就系我女神啊！你唔信？我带你睇啊！呢啲咁靓嘅杜鹃花就系花中西施咯。睇杜鹃花圃，梗系要第一时间欣赏杜鹃先啦。呢三个巨型杜鹃花雕塑真系好壮观啊！呢度仲有个专门展示特别品种杜鹃花嘅摆设，俾我哋一路睇一路认识唔同嘅杜鹃花。香港是很适合杜鹃花生长的地方，一到春天几乎去到哪里都可以见到杜鹃花的踪影。这个情况就真的很贴近今年花卉展览的主题“传承花，传承爱”的理念。但为什么香港会这么适合？因为杜鹃大多数是浅根性，适合在含丰富有机物质、排水透气良好、呈酸性土壤和有斜坡的地方。咁啱呢啲条件香港都有，所以就好适宜杜鹃花生长啦。睇完杜鹃花海都仲未满足，不妨参观埋网上花展，只要用部手机就睇到，方便又悭时间，仲可以睇埋其他区嘅精致园圃设置，同时自拍，就算留喺屋企都一样上到花。